时候就是用服装来让他们比较有共鸣，因为像不是有个阿嬷说什么，她很喜欢穿喇叭裤啊，然后年轻的时候很新潮还是怎样，可以让大家看到芦竹南这边的长辈他们享受老化过程的这一面。阿姨别割掉，你叫帅哥啊，你买叫帅哥。芦竹南它是一个据点，然后也就是很刚好有机会你们可以来，那我觉得这是我们的荣幸，因为我们觉得无论不管是什么样的资源进来都是给长辈一个很好的刺激，然后我觉得你们团队就是真的很用心这样，然后那个用心是我就一个人做不来的，就是能够有一个团队去做这一件事情，然后我觉得那个效果真的是看得见。